我是广西重症 Dr. 邹，今天我要为中医中药点个赞。前2天我们家妞妞班上好多小朋友生病，后来没多久我们家妞妞也中招了，出现咳嗽、发烧等等不舒服的症状，选择用纯西医的治疗方式。大概3到5天后，妞妞也好了。但是在孩子的妈妈也出现了这些症状，烧热，或者说咳嗽咳痰，有的时候还会出现一阵寒一阵热，用西医办法解决不了。去年年后的新冠，我们用了纯中医制剂，我把那些药方选择了一些，进行了组合，给了孩子的妈妈用，效果我用极好，当天晚上用完，第2天症状就好转，马上就有胃口吃饭，再喝了1剂，症状基本上就完全缓解。那个药比较寒凉，用完药之后，孩子妈妈出现拉肚子的情况，这可能是我在组方用的不太合适。我今天想表达这个观点，如果大家在这一段时间面对肺炎、甲流还有支原体感染，大家不要忘记中医中药也能起到很好的效果。希望这条视频对大家有用，再见。